日头真美，出门抹一个风晒冷，较袂去互日头晒着伤生黑斑。也毋过有报道，讲抹风晒冷的时间爱抹好着，无颠倒的上皮肤。讲有3个时间点：洗完身躯、洗面洗好，甲过尾暗仔了后，上好莫抹风晒冷。但是医师有无同的看法，讲只要选买适合家己皮肤的风晒冷，而且先抹保养品来做隔离，安尼不管啥物时间抹风晒冷，其实拢无啥差。要出门进前，拢爱抹这个风晒膏、风晒冷。也毋过你敢知影讲你抹的时间甘着？有人讲面多洗刷毋通随抹，因为门眼孔开开，较后因为这个风晒冷塌掉咧，变成拢是条仔籽。嘛有人讲身躯多洗刷嘛毋通抹，因为这个时阵皮肤较脆弱，若抹较后造成门眼孔塌掉咧。医生讲你若选到风拍用品，这伤害拢袂伤严重。最主要的基础还是在于说，你的防晒品可能来说的话不能过于湿润，因为本来就是属于容易长粉刺痘痘的人，你在挑选防晒的时候，自然可以挑选比较水一些的质地的防晒品。日头落山了后抹，敢有必要？以我的习惯，我是会擦的。我去餐厅吃饭的时候的话，我知道餐厅大部分都有卤素灯，这时候其实老实说，我就曝晒在阳光之下，因为它也是紫外线。袂暗出门，也是伫有灯光的室内环境，会使选择风拍系数较低，像讲 SPF 15到20的风拍冷。总共一句认证紫外线，选择适合皮肤一个风拍来抹，就会使避免生黑斑。